the next day。很老人 ，OK， 各位，你刚看我们前面那一小段画面了没有？我们刚前面那个画面也是在腌我们的肌肉。那我们看到标题就知道，我们今天要来血吃。我们上一次做这个盐酥鸡就是昨天哦。我影片发出去之后呢，下面留言的观众他们说：“杰森，你那个鸡胸肉里面有喷个油，你就放进气炸锅里面，那样子是要炸个三小朋友。”那我就想说，干对哎，哎。我应该还是要放点油吧，因为毕竟它是完全趋近于零脂肪的东西，那它炸起来本来就是这样子，所以我是不是应该加点油，然后让它那个外表的面衣呢是还可以上个色啊，有点没有哦，那就想说，干，是不是鱼对？我怎么没有想到这个问题？我怎么没有上点油？我怎么会觉得气炸锅就是一滴油都不需要加就给它完美呢？好，所以说呢，我们这个西周观众提供的一些小知识之后，我们今天来试吃一下。OK， 好，那我们现在不要啰嗦，我们把我们这个昨天这个肉已经拿出来了，对，给它上了那个地瓜粉之后，我们就来炸了。OK， 就这样，我们待会见。好的，各位，那我们现在把我们这个鸡肉呢放进我们这个气炸锅篮子里面。OK， 好，那先放这个鸡肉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鸡肉都已经放进我们的这个气炸锅之后呢，我们现在再喷一点我们的油啊。好，喷一喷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送进我们的这个气炸锅。温度呢是给它调到美酒，然后一样转个8分钟。好，再见。A few moments later. Oh my god！ 各位观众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我们的盐酥鸡终于炸出来了，好不好？这才像样嘛！我上次炸的是什么东西？嘿，哇，因为这是要喷点油，然后这样它就会完美了。很 OK， 相当 OK 哟，哎，我们先把它拿出来，然后撒点胡椒跟辣椒，待会直接疯狂开课。OK， 各位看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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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就是哦，你们跟我讲的，加一点油之后，你的这个盐酥鸡放进气炸锅里面，那感觉整个不一样，真的，我体会到了，好不好？我在这边呢。先跟那些留言跟我讲说要加油的观众深深的一鞠躬，那放个屁啊！感谢各位的教导啊，让小弟我呢又学到一课啊！那我们现在就来吃一下我们的盐酥鸡。这才对嘛，这够嫩，你知道吗？这才嫩。上次那个人虽然说好吃，我自己觉得还不错，可是吃到后面你没看到最后结尾吧？我咬到下巴好酸，这个完全 OK 啊。哇，不错不错，完美完美。这个的负担又比那个我们用纯油炸的还来得少，虽然说还是用油炸是最比较正点，可是这样子也不错吃。然后这时候我们再喝一口。过瘾过瘾过瘾，感谢各位。好，各位，那我们就那个血食影片就到这边，大家很开心啊！既然真的有成功，那感谢各位观众的这个教导，厉害厉害，真的好吃。啊，小公司中的影片量传出去，那记得订阅，然后开启小铃铛，好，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